话说早几日喺 Facebook 度碌碌下，无啦啦就揿入咗呢个台湾网站，内容系讲 Android 机用嘅繁体字变咗做具有大陆色彩嘅特制繁体字。哇！第一眼睇唔知头唔知路，都咪话唔惊啊？咩话？睇唔切？一阵翻转头 play 多次啦。其实有好多喺香港用开嘅字，去到台湾都变咗做异体字，例如注字同个着字。在台湾一轮都用个注字来代表的，虽然是不同发音啫，而个着字是异体字来的，但是在香港两个字各有各用法，而在古字来讲呢，两个字都可以找到源头的。好像是，至少这个网站说是啦。我什么都不知道的，又看不知 play 多几次啦。大中华地区咁大，每个地区嘅文字同语言流动都会因应地区特色同文化而有所唔同嘅。例如北方面食读音饼，最近香港有人好似帮佢改咗个广东话名，叫饼。嗱，之前系冇呢个字嘅读法嘅，除非唔系啦。所以喺关注台湾繁体字嘅同时咧，我哋都要留意翻香港甚至其他大中华地区嘅中文繁体政治嘅。繁体字字形所承载的信息量息中，令读者更加容易在字形结构去猜测它的意思，亦都是承载文化的一个容器，是很需要被保留的。讲到这里，令我想起另一样很需要极力保护的文化容器——广东话。几个月前同一位年轻的资深言语治疗师倾偈期间，讲开我们香港人因为媒体啊、偶像啊的关系，某些字的假香蕉发音开始普及了。什么叫香蕉？黄皮白心咪香蕉咯。几年前啱啱翻香港，发现连大台嘅声优都有以上嘅情况出现，喺儿童动画嘅情况尤其严重啊！哇，即系我哋嘅小朋友喺语言发展黄金期就浸咗喺假香蕉嘅世界度啦。有咩例子啊？譬如上楼会变咗上楼啦，经常会变咗经常啦。我想点变咗我想点啦，你想点啊？究竟又或者住处啊、主厨啊，会变咗住处、主厨，哇，系咪好潮呢？其实我咪应该响应翻潮流咧，加翻啲 R 啊、厨啊、厨啊喺我嗰啲广东话度咧，话晒都喺外国读过下几年书啊嘛。咁反正语言系流动嘅。当大部分人都是这样讲嘢嘅话，约定俗成，这个就会变成正音噶啦。不过我朋友就提我一句，如果连我哋都唔坚持嘅话，我哋仲可以依靠边个去保护我哋嘅文化？